大家好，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大小 S 卡卡说，满嘴跑卡车。今天的节目现场呢有一些不同，因为呢这里是我们刚刚举办的全新一代斯坎尼亚媒体测评活动的现场。是的，那下面呢我就来介绍一下这次测评的一些活动的具体内容。那其实我们这次活动呢是借鉴的一个欧洲的最大而且最权威的一个卡车驾驶测评的一个标准，叫1000点竞赛。那同时呢，我们在国内也邀请了30多家的商用车媒体的朋友来参与到我们这次的测试当中，对全新一代的斯堪尼亚做一次最全面、最深入的体验。是的，那这一次1000点竞赛的概念呢是首次被引入到中国。那斯坎尼亚呢是希望将这一个公正、公开、有效的一个测评方法引入到中国市场。那通过这样权威的一个测评方法呢，可以帮助我们客户来选择满足他们运营状况的一些车辆。这台 R450 卡车，包括 S500，还有我们的 G420这个系列的卡车，先后都获得过欧洲1000点竞赛的这个冠军了。我们这次的动态测评活动使用的这台也是全新一代的 R450 卡车，那这台卡车也是刚刚获得2019年度绿色卡车，这也是斯堪尼亚第3次获得这个桂冠了。是的。那在这里呢，我们要骄傲一把，凭借100公里23.25升的一个最低平均油耗，738克每公里的一个最低温室气体排放量。是的，平均的最高车速呢已经达到了80.42公里。那我们全新一代的 R450呢，被评为最节能、最环保的一个重型卡车，非常非常棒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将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次测评的一个具体的内容了。此次媒体评测活动完全复制1000点竞赛的规则，从中摘取适用于此次中国评测条件的项目，从静态评测、场地评测、道路评测、安全评测以及 TOE 评测这5个部分检测卡车性能，围绕驾驶室、操控性、性能、经济性、生产力、安全性6个维度，让与会媒体深入体验全新一代斯坎尼亚的卓越表现。先说说我们静态测评的部分吧。静态测评的主角分别是我们全新一代的 S500、GH450 和上一代 PGR 系列的 G450。媒体通过精测数据，感受驾驶室内的设计配置，结合欧洲1000点竞赛的权威测评方法后，打出客观科学的分数。比如说，我们驾驶室的便利性、储物空间、座位和卧铺的材质和位置等等方面进行一个全方面的测评。说到这个，我们静态测试中还有个很特殊的，但是非常重要的测试环节，那就是我们视野测试。坐在主驾的位置上，通过实地的测量视线的面积来判定车辆视野的面积和盲区的大小。盲区的面积越小，视野就会更好。是的，严老师说的没错。那但是对于我们这些非专业的驾驶员来说呢，其实这些改变我们只是觉得说视野变得开阔了。那具体要怎么样去了解呢？还是要通过一些科学的测量方法才能够了解得更加的精确。是因为安全是重中之重嘛，所以除此之外呢，我们还特别设置了一个叫 TOE 的一个测评主题。那我们知道，一台卡车作为一个生产工具，它最大的价值在于什么呢？为我们的用户创造更多的利润。所以说，斯堪尼亚这次我们在车辆运营，我们特别做了这个 TOE 的一个概念。比如我们全新一代的斯堪尼亚归功于轻优化的动力系统和更出色的空气动力学设计等因素，油耗表现更加优异。那么在优质的车辆产品和完善的服务保障能力下，就可以确保用户的出勤率、年度运营里程达到最高水平，提高运输产能，增加收入。其实运营成本中还有占比非常高的一部分，那就是驾驶员工资支出。我们通过专业的驾驶指导和驾驶员辅助系统的双重作用，不仅提升驾驶员的技能，进而还降低了油耗，实现了成本优化。没错，这里呢总结一下，斯堪尼亚的 TOE 概念不仅关注的是成本，更关注一定成本水平下的生产力所能实现的收入，通过结合产品和服务的优势，帮助客户实现利益最大化。